楼下两间是我和孟西白的，你和王旭远住楼上。嗯。你要不要先上去休息一下，看看你的房间？好。他们半夜才能到，咱们出去吃点东西。 不想出去，那咱们点外卖。嗯，好。哦，明天还要早起，你早点回去洗澡休息。如果你害怕的话，可以在我房里睡我。我啊、嗯，我不害怕，我回房间了。我送你。 我就在楼下，你要是害怕的话，随时下来找我。嗨，没问题，我一个唯物主义者，还能被鬼片给打败了吗？我什么没见过，放心吧。晚安。晚安。 是孟、嗯、西白和王新宇回来了。 出什么事儿了？啊！我的阑尾炎犯了。那我现在带你去医院，或者我去给你买药。明天行程得取消，不能去爬山了。哎，不用，我这是慢性阑尾炎，要手术才能根除。我是想跟你一起睡。啊我！我不是那个意思，你可别误会。 我说出来你可能不相信，我刚刚听到一声很惨的尖叫声。我能不能在你这儿借宿一宿？我就在那边打地铺，我发誓，我什么都不会做的。我还是睡门口吧。 都不会干的，不行。病人呢，就应该睡在床上。那你要打地铺吗？我睡你旁边。不太好吧？你都一个人来我房间了，还怕我是坏人？啊。 我对你有信心，对自己没信心。你不怕自己掉下去吗？我是一项很好的，不会掉下去。 过来，干嘛？喝点热水，暖下肚子。 You don't get to choose if you get hurt in this world. Oh man. But you do have some say in who hurts you. I like my choices. I hope she likes hers.